那我就变这个好了。怎么又这样？救命啊！是你啊！你找我也太突然了。真抱歉，时间不够了，任务已经开始了。请问任务是什么？在宣布任务之前，我先教你一些法术，你之后用得着。哇哦，法术！这个法术叫迷雾变形术，你只需要每次念出灵猫附体，幻化随心，就可以随心所欲变化形态。灵猫附体，幻化随心，老天，这是啥？不错，你可以变成你想变的东西啦。啊，那我就变这个好了。怎么还是吃的？记得点赞关注哦。